吃饭了，今天我们吃红烧肉啊，没肉红，吃一满满，好香。没肉红，又麻又辣的没肉红，吃饭。麻辣霉豆腐福利来了，麻麻辣辣好下饭，今天一单减四米，想要的抓紧机会哦。辣椒，
饭啊，今天吃黄焖鸡盖饭啊。这个黄焖鸡今天活动加赠两袋，给你们发八袋啊，活动三天。老板，吃个青菜。只需要一包料啊，一包调料，什么都不用放，就可以做出特别好吃的黄焖鸡。可以做黄焖猪蹄、黄焖排骨啊，很多都可以做。好好吃。我放了一点这个辣椒，现在的辣椒真的很辣。今天吃黄焖猪蹄，你展气走的都要的，都是看不到哎。这个黄焖猪蹄今天还有活动啊，就是那个黄焖调料酱啊，活动八袋加赠两袋。
明天晚上就结束了。这个焖猪蹄，焖鸡呀、啊，焖排骨都可以。空心菜，打成一团了，短切去，还看不着。做点儿来，做点儿。今天这个碗够大，我感觉我放再大的碗你们都嫌小。胖成猪了。这次好不好吃？好吧，我还是买一个。妈妈是吗？你看我的米颗碎颗的，它都是粘起来的。
来拜拜，鱼肉。叔叔他们拜拜。他们吃完，拜拜。